大家好，我是医生管乐团的团长的长号首席周嘉和。我是医生管乐团的小号首席黄淑琴。我是医生管乐团的低音号首席陈伟谦。我是景荣城医生管乐团的乐团首席。我是医生管乐团的短笛首席刘云如。我是医生的长笛曹倩怡。我是医生管乐团的长笛团员姚思农。我是医生管乐团上低音号首席陈云平。我是医生管乐团报国号首席蔡炳秀。不论你是否学过初学还是进阶，退休的生涯规划，想要学音乐的心，都非常欢迎你加入医生重奏团。医生管乐团重奏团欢迎你们加入，欢迎大家加入医生附设重奏团哦，欢迎加入医生管乐团。